脑裂，相向喷波失窃微，天龙即听声熏夜，游江海涉山川，寻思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。纵一刀，锋刀长谈谈，假劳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者曾为人辱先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疑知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自然若沉云幽邃长松下，悠游静坐也生家。气急安居时潇洒，绝寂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自相不施生天福。有如养剑射虚空，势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亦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液，既能解除如意珠，助力利他终不绝。江夜照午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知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折虎袭，降龙波折虎袭，两孤金环名历历，不是彪形虚是词。如来宝藏清中基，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阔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辉内外。豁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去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陀佛。舍忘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邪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解将为止。神法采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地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眼。非但空缺外道心，早晨若怯天魔胆。正法得，即法骨，不持云须洒甘露。龙象赤踏任无边，三圣五圣皆醒悟。雪山回逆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液一叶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事迹非事迹，以无凝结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，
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理当时常湛然。秘籍资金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地，或是或非忍不是。逆行圣行天莫测。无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。明明佛是潮汐寺，第一迦摄所传灯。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除土。菩提达摩未出族。6代传译天下闻。或人得道何穷事？真不立忘本空。有无寄钱不空空。20空文言不着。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够尽持光始现。心法双旺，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气盛眼虚，邪见深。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。恨不灭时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。不须焉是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人。旃檀林无杂事。欲觅深沉狮子志。静静林间独自游。所受非情皆掩泣。狮子儿众学后，3岁便能大笑红。若是也甘主寡王。百年妖怪悉开口。言顿教武误人情。有疑不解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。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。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。亦曾讨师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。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。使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顿觉虚行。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错知觉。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圣精进悟道心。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亦小癌。空前子上生时节。子子为业往施功。根净法中悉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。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弃业障本来空。为了应须凡事在。积弘王善不能参。并亦往争得陀。在意行产之见力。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幻众悟无生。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逢无畏说。身皆懵懂顽皮打。只知幻众障菩提。不见如来开密结。有2比丘幻影纱。玻璃荧光真罪绝。维摩大师顿除疑。犹如鹤入消雪。
消霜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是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，魂骨脆身未执着，一计了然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来之如意之，信受之者皆相应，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天福，如电符。假使铁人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峥嵘蛮净土，谁见螳螂能计策？大象不有一兔径，大物不计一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为了无今未惊觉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灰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朝生。是得西来白杨枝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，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帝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顶36员将，500关紧随跟。无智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花显神通。扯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世情之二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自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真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说服南言归正中。来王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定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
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洪星星，愿将以上诵姓氏经功洪思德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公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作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以上就是我们爱想今天诵经